在过去数十年，日本侵略者蹂躏我们的国土，而这种历史将不复返，他们再也不可能侵略我们。胆敢来犯，我们将用我们的火箭炮，我们强大的火力，使他们打得他们粉身碎骨，摧毁他们的堡垒，使他们死无葬身之地。敌人们胆敢侵犯我们的国土以及我们的领海0.001毫米的话，我们都丝毫不会手软，坚决的予以打击，将他们赶出我们的国度，赶出我们的领海。我们将铁铸成的我们的武装力量是不可战胜的，人民们，你们放心吧。那现在我们看到的是，我们在金日成广场的，就是上空的话呢，飞的是我们的飞机的一个梯队。